关于叙利亚局势，背后站着两个大佬，那就是美国和俄罗斯。而从局势发展来看，美俄貌似都不具备单方面改变叙利亚局势的能力，在此基础上选择适当妥协，或许就成了唯一的出路。日前，据《华尔街日报》援引自己熟悉情况的消息人士的话报道，俄美代表已经花了至少两周时间进行秘密会面，在会面上讨论了叙利亚缓冲区的相关问题。消息人士称，会谈是在约旦进行的，约旦当局的代表也与会。该报称，还有一次会面本应于本周在美国举行，但因为就会谈时间很难达成一致作罢。消息人士还称，因为华盛顿和大马士革的关系越来越紧张，俄美进一步的会谈正受到威胁，而美国希望找到与俄罗斯合作的方式，并希望摧毁恐怖组织伊斯兰国。如果缓冲区被证明是有效的，华盛顿和莫斯科会约定在其他地方也设立这样的区域。不过美俄双方尚未对此进行证实。叙利亚局势已经不是近期的问题了，并且几乎没有什么改变的迹象。奥巴马曾想逐步退出中东，但特朗普的入主白宫正在试图对此进行颠覆。前段时间，美国悍然出动战斧导弹对叙利亚进行了轰炸，这导致俄罗斯的极度不满，一度表达了坚决捍卫叙利亚主权的决心。不过事情没有得到进一步恶化，随着美外长访问俄罗斯，俄外长访问美国，这是暂时告一段落，但终究治标不治本。日前特朗普出访了沙特，接踵而至的就是卡塔尔遭遇连续九国断交风波，中东局势大有一触即发的样子。同时特朗普承认这事是他主导，并且沙特耗费多达1100亿美元的巨资从美国引进军火。重要的是，美国的地面部队已经进入叙利亚，而俄罗斯在叙利亚一直保持高度的军事存在，并且美俄也在前段时间暂停了双方在叙利亚的军事沟通渠道，那么就很可能发生意外。重要的是，美国和欧洲还在因克里米亚问题对俄罗斯进行经济制裁，而且北约并未停止东扩的步伐。日前黑山再次加入北约，而特朗普也要求北约各国将军费增加至 GDP 的2%，并且获得了通过。另据美国星条旗报网站6月10日报道称，美国陆军第二机械化团和第七陆军训练司令部领导人及盟国和伙伴国家9日在德国菲尔斯埃克制定了今年夏天在黑海地区举行大规模军演的战略计划。届时，来自23个盟国和伙伴国家的25000多名军人将参加7月11日至20日的训练演习。这一切的一切都让俄罗斯倍感压力。在坚决示强的同时，俄罗斯也不得不寻求与美国的关系进行一定程度的缓和。可是俄罗斯手里基本无牌可打，并且经济十分窘迫，自身问题也是频发，这包括国内的游行示威、恐怖袭击等。客观而言，俄罗斯已经到了不得不做出选择的时候，无论是与美国为首的北约进行斗争还是妥协。日前普京直接喊话美国，称美国利用恐怖分子以动摇俄罗斯的国内政治局势，这无疑就释放了一种非常强硬的信号。不过斗争也可能是为了求合作，俄罗斯在重压之下并不排除就叙利亚问题做出适当让步的可能。而对于美国来说，尽管手中好牌很多，也保持着非常强大的对俄优势，但还不敢太过分，一旦俄罗斯发怒也够美国吃一壶的，那么做出适当的缓和以迷惑俄罗斯也成了一个比较不错的选择。在这种大背景下，很难保证叙利亚不成为牺牲品，大国之间往往是斗争与合作并存。原则上来讲，目前美俄的斗法已经到了一个波峰，接下来开始缓和基本属于必然，当然其本质矛盾是不会改变的，但中东格局可能将会从叙利亚开始出现较大的重组。